What's up, YouTube? Coconata here, and happy Penacony Day! Well, kind of. Happy Penacony Day-ish. We're looking forward to it. It's fine. That's all I'm saying. We're looking forward to it. And I've been excited about it ever since I finished the story and had to wait for Penacony in general, but I think it's going to be nice. I think it'll be nice. It's very old-timey, the vibes. I'm not sure how to explain it. Like, I guess you could say 1920s swing, especially if you saw the trailers that have been coming out lately on HSR's channel, including the great Tatalov. Can we talk about Sampo? I hope they explain more about that, because what happened with Sampo? I mean, the Trash King is a title that fits him, given his personality. I'm not going to lie. Sorry. But why did he turn evil? What's going on? He's gonna teach us about the adult world? My god, like, what the heck is happening? But we're gonna see. It's a new world. It's a new journey. And we're gonna see exactly what's gonna be happening. So, what are you looking forward to the most for Honkai Star Rail 2.0 and Penacony in general? Feel free to talk about it in the comments. I'm looking forward to new characters, obviously. Like, listen! Sunday. Sunday looks beautiful, and I love Robin. I believe that's her name. Robin is the singer. As a singer myself, I love fellow singers, so seeing a character that does that is amazing. And Gallagher, we need to talk about that dang Gallagher drip. Y'all saw Gallagher? His buttons were loosening at the seams. My god, they were busting at the seams. Literally, like, reminded me of Chlorine. You know, there's Miss Buttons, and now there's Mr. Buttons. Okay, it's about to start. Hear that music? It's so nice. Uh-oh. Oh! What the f- Is that how we're starting? They did not get actual They're really starting to I can't. We're not even like a minute in. What? 大伟哥，你醒了？怎么了？是我讲的太无聊了。刚才睡着了。我们刚才在聊2000的学生方案。来，你看一下。This, you know what? They are having a lot of fun, and good for them. Good for them. Oh my god, dude. I feel like I'm watching like an Indian drama. Like, I just. Oh my god. What a star. Are you kidding me? No! Is this how we're. No, they're not. I want you to show me your fantasy. Are you kidding me? I would expect this out of like a fan made. Oh, hello, Gallagher. They actually have them emoting in an official video? I'm shocked. Oh, how beautiful. Wow. This song is beautiful. This is like star studded. Sorry, all the characters took like. Oh my god! I sample. Okay, that was actually genuinely a bop. That was genuinely a bop. Are you kidding me? That was a whole ass music video, and they really just—they gave it to. It's not even like a fan made thing. This is like official. I actually am gonna rewatch this too. Good morning, good afternoon, and good evening.
烧鸡老师，这位对于崩坏系列老玩家也是老朋友了。I almost forgot about the characters for a second. Let me stop. 大家好久不见，大伟哥也好久不见。我猜这会儿直播间弹幕应该都是你谁呀？No, the characters are great too. 上次和大伟哥同台录《请江》应该是崩坏三六周年庆典了吧？将近一年半以前了。这次也是非常荣幸能和星穹铁道团队的各位一起为大家带来匹诺康尼的内容预告。那话不多说，咱们赶紧进入正题吧。 看完刚才的视频啊，我感觉我已经完全沉浸在了这个《金玉华》版本的全新世界了。想必屏幕前的各位开拓者也跟我一样期待已久。小季老师，快为我们介绍一下吧。当然没问题。 正如大家所熟悉的三个站点，以及空铁道主线故事是开拓之旅。Yeah, we need to see about Hanabi. 银河宴会的想法，最后呈现给大家的就是盛会之星匹诺康尼了。哦，原来是这样的发展。在故事中，匹诺康尼是童鞋家族的属地，一座五光十色的梦幻大都会。这里欢迎银河中一位幸福之翼的逐梦者，是梦想之地。此次星穹列车前往也是受邀参加一场名为《鞋月大典》的盛会，这也是家族首次向其他派系公开发出邀约。哎，你提到了梦想逐梦客，还有梦想之地。 好像这里的一切都与梦这个概念有关。是的，这就是匹诺康尼最大的特色，一个梦的世界。在这里，人们游走于现实与梦境之间，在梦的国度享受理想的生活。啊，那岂不是这里人们一直都在睡觉？嘿嘿，正是如此。在星际和平公司关押犯人们的边陲监狱，而漫长的时光过去，在发生了许多事情以后，如今它摇身一变成了文明银河的度假胜地。 从监狱变成酒店，难怪它的外观看上去这么的独特。是的，毕竟整个世界就是一座豪华酒店嘛。那视频里繁华的大都会，难道都出现在梦里？大伟哥已经发现了，如果只是一座普普通通的高档酒店，又怎么能吸引来自全宇宙的客人们呢？对于这些别有所求的人，酒店其实只是通往康尼的第一步。It's so cool, but it has to be so sad. Like, oh man, it's not real. 当人们在大厅中入住，回到自己的客房下榻，他们会惊讶地发现自己竟然踏入了同一座金碧辉煌的梦中。 而那里才是真正的梦想之地。所以这才是匹诺康尼的主菜啊！哎，我见过不少酒店啊，但这么有特色的住店方式啊，还是第一次见。因此，白日梦酒店的客房也有些特别，其中最显眼的当属那个入梦池。通过这种特殊的睡眠装置， Why does this give me like John Wick vibes? Imagine people start going to the hotel and like start freaking fighting each other, freaking John Wick. 只有这样才能确保匹诺康尼的美梦当中只有快乐和幸福，没有任何危险。You could totally do John Wick scene in this place. 真的没有，这可是童鞋家族的属地啊！匹诺康尼的五大家契会齐心协力，一同守护美梦的和平。Do not remind me the hotel the foot of my room. I can't. 会因为自身经历的不同，去往不同的梦境。那我们即将抵达的这个梦境是什么样的呢？在2.0版本的故事中，开拓者首先抵达的是名为黄金的时刻的梦境。据说这个名字代表了午夜12点的前一个瞬间，它顺应人们不希望今天结束的这样一种愿望而形成。 在这里，明天永远不会到来，所以这一夜的狂欢也永远不会结束。把那些属于明天的压力和烦恼全都停留在明天，哎，今天要做的就是享受今天的快乐。这就是匹诺康尼，你可以带走高楼、街道你所看到的一切，但你永远带不走人们心中的梦想。在梦想之地，人们用梦创造财富和奇迹。既然都说到了2.0版本的故事啊，不如烧鸡老师就顺着这个话题，为我们介绍下匹诺康尼的开拓任务吧。 没问题，这也是我最期待的环节了。就像之前所说的，对于开拓的旅途而言，新鲜感是很重要的嘛。之前几个世界在故事上也都有着截然不同的风格，匹诺康尼当然也一样。这次的故事风格用我的话来说，大概会比较轻松、快乐、阳光吧。Finally, no more continuance missions. It's freaking like an actual trailblazing mission. 这次列车组是受到家族邀请，以宾客身份前往盛会之星的。 所以在童鞋地盘上多半也不是什么惊险奇遇，这次也没什么阻挡那些需要列车组去解决的危机。最重要的目的反而是好好享受、好好度假，尽可能感受匹诺康尼带给你的一切，享受假日。
可我感觉你说的好像和刚才视频里的内容不太一样啊。这我可以解释，毕竟是美梦的事件嘛，发生什么光怪陆离的事都是不稀奇的。我猜大伟哥指的应该是开拓者大战垃圾桶那段。对对对，确实令人目瞪口呆。看分镜的时候咱们就说这段一定要放在视频的最高潮，特别符合皮诺康尼的基调。其实在我看来这也是星穹铁道最大的特色之一，有一种属于年轻人的活力和浪漫。哎，不对不对不对，我说的不止那一段，我明明看见连星河猎手都登场了。哎，大伟哥你就相信我嘛，星河猎手也可以来度假啊。正因为冰雪是包容一切的，所以在评论上你什么都有可能发生，像星穹列车和星河猎手握手言和这种事也是很正常的啦。这次受到邀请的也远远不止这两股势力，在纸醉金迷的盛会上邂逅来自银河各个势力的风云人物，结下深厚的情谊，进行一些套 it's for Disney vibes. 敞开心扉的交流，对于开拓的旅途it's funny seeing this as like a local, you know?不是，你刚才想说什么？我想说的是掏心掏肺，但感觉这个词可能会有点歧义，就马上改正了。真的，虽然场景是午夜，但皮诺康尼的故事基调真的是非常的温暖，非常的阳光的。昨天我们刚完成主线接近的时候，台本有一位角色说了一句我非常喜欢的台词，现在赐予各位直视太阳的权利。我相信这就是皮诺康尼想向各位客人们传递的梦想，一些扎根于人心中的无比温暖的事物。我怎么这么不相信呢？在这里还想透露一下，二点零也只是故事的开端。皮诺康尼开拓任务的主体部分会持续二点零至二点二三版本，并在二点三版本以后日谈的形式正式结束。Really? 这也是星穹铁道迄今为止体量最大的故事了。Right. 如果各位开拓者能从中获取听过欢愉，就是我们最大的荣幸。OK， 不过以我对项目调性的了解啊，你们不会做了什么不通关就会醒不来，在梦里死亡也会导致现实中死亡这种设定吧 ？Oh God！ 不必困扰， Imagine? 我们就由我们梦境世界的向导、项目组的白老师来解决大伟哥的担忧吧。That's true. Like if you die in the dream, you just... I didn't even think about that. That's true. Like if you just... 各位开拓者好，我是崩坏星穹铁道的场景美术白宇。为了防止大家在匹诺康尼的游览中迷路，还请白老师先为开拓者介绍介绍。好的，我们首先声明啊，来到匹诺康尼梦境中的游客们呢是非常安全的。而为了能让开拓者在匹诺康尼中更好地体验梦境世界，星穹铁道项目组也在场景设计上做出了许多努力。比如我们许多研发同学升级了显卡啊。当然，当游客们来到黄金的时刻，就能感受到浓厚的爵士时代的风格。这座城市奉行糖浆主义的生活方式，说白了就是享受生活。I love that. Oh, these are my people for real. Oh, this is my vibe, dude. 大家在这里能够看到飞在天上的囚笼车，密密麻麻的交通轨道，或者特别闪烁的霓虹灯牌，还可以体验到巨型的扭蛋机，或者在奥地购物中心来一场疯狂的购物。Seriously, this theme is 的确很繁华。那么荒诞指的又是什么呢 ？This theme is 因为黄金的时刻是一个梦境嘛。Like it's for me. 这里面提供给大家的享乐方式很多都是超出常理的。比如匹诺康尼有种糖浆饮料叫苏打，它有很多不同的口味，喝进嘴里是气泡水那种口感，在匹诺康尼非常的火爆。火到什么程度呢？就是连城市的水管、喷泉喷的水，甚至是囚笼车燃烧的燃料都是苏打。I'm sorry, this place looks like so much more fun than like 里面有种超大型的香槟塔，里面装满了苏打。甚至天空炸开的烟花都是由巨型汽水瓶发生的。That is actually, oh my god！ 感觉苏朗达算是匹诺康尼的一种生活方式。Piss pipes！ 在这座城市当中，毕竟都已经是梦境了，还能遇到许多不停追着你跑、朝你推销的广告牌， oh, no. 就真的往你脸上去堆，以及那些碰一下就会吐出钞票的印钞机这样子神奇的物件。这么好的东西，果然只存在于梦里啊！在街头，大家还会经常看到许多哦 ，shit， I'm sorry， you're right， you really did just get over nuclear winter， I'm sorry， I'm sorry， I'm sorry。他们都带着小绒球，很好分辨，一个个小小的感觉就像小大人一样。除此之外呢，匹诺康尼还有着非常著名的卡通形象钟表小子，他的雕像位于黄金时刻的主干道，感觉有点眼熟。啊，我想起来了，我在办公室做梦梦到过他。这位钟表小子看长相就觉得特别的匹诺康尼啊，他也是当地最长久最著名的动画 IP。 这部动画呢讲述了钟表小子和他的伙伴们一起在美梦小镇生活冒险的喜剧故事。据说迄今为止已经连载了一万集以上了。在2.0的版本游戏中，开拓者可以体验许多钟表小子的相关玩法，随着匹诺康尼的游戏历程还能对钟表小子的雕像进行升级，解锁更多的造型。
啊，代表着梦境世界里荒诞充满童真色彩的流行文化，所以大家会在品德康宁的各处见到它。这个也算吗？您就说这梦不梦境吧。那在梦境中还会有什么与众不同的地方吗？当然，在梦境世界探索过程中，开拓者还会遇到很多奇妙的景观。我们觉得地球上的生命发源于海洋，那种幽闭光怪陆离的视觉体验和梦境有着许多相似之处，所以场景中增加了许多鱼群波浪的光影效果，大家会在梦境中看到光怪陆离的会客厅或者鲸鱼飞过的天空。此外，大家还会看到各种重力发生变化的房间，这也是跟我们梦中有时会出现那种轻飘飘的感觉相呼应。时间和重力是匹诺康尼两大重要元素，他们有时会因梦境的影响而发生错乱，同一个场景在现实和梦境的两个层面可能是完全不一样的。江木子的同学们有心了啊，那我更加好奇了，在梦中的战斗与游玩体验是否会和之前的几个世界不一样呢？这是当然的，毕竟都已经要去做一个围绕梦展开的世界了。当然也希望各位开拓者在游玩时能真切感受到梦的那种自由和奇妙无比的。I will, I promise. This place already looks so beautiful. 设计玩法是基于梦境这一主题展开了许许多多的想法，比如说在多维度的空间里面行走，错视、重力错乱等等特殊的体验，就像是人们对于梦境的想象。没错。I would love to dream about this place. I'm not gonna lie. 制作出多维度的表现效果，也是我们最大的难点与挑战。我们希望通过出乎意料的游戏体感、沉浸式的氛围塑造，真正的让玩家们体验到梦境和现实的不同。这也是崩坏星穹铁道项目组一直以来创作的初衷，希望能持续不断地带给大家惊喜。具体的特色玩法与奇妙的战斗体验，大家也不要着急，我们将会在稍后的节目中详细介绍。Listen, imagine doing this. 感谢白老师，我感觉啊，这次前往匹诺康利的开拓旅程远比我预想的更加丰富，有趣的程度更是超乎想象。不瞒大伟哥说，开发过程中我们要把抽象的梦境概念，甚至是许多关于梦境的高维设想，转化为场景的视觉表达，有时候就不得不采取一些精神分析法，看看 IP 同学的脑子里究竟在想些什么，以便和他们展开一些深度而友好的交流。啊，是这样的精神分析啊？好像也是有这样的事呢。不过我记得刚才白老师还提到匹诺康尼有种特殊的当地文化叫苏勒达，我看我们聊了这么多也口渴了，不如先去喝一杯吧。好，虽然烧鸡老师十分生硬的扯开了话题啊，那我们不如稍事休息，去整点汽水喝喝。开拓者呢也千万不要走开，接下来会带来2.0版本的角色和更多的讯息。The music for this is I. Okay, hold on. All right, here's the first code. This is the most. Yo, you know what this reminds me of? This reminds me of Game Boy Color's Alice in Wonderland. If I'm showing my age here, but Alice in Wonderland, there was this. Oh my God, it's literally nostalgic. There's this Game Boy Color Alice in Wonderland game that I played when I was a child, and this is giving those exact vibes.That is so niche, I don't think anybody's gonna know it, but TT9SALK4QHP. So freaking cute. I love it. Cute, dude. Okay, Gallagher! 感谢大伟哥，那么接下来请允许我为大家介绍新朋友。各位开拓者大家好，我是崩坏星穹铁道的游戏设计阿成。欢迎欢迎，让我们品尝美味的苏勒达。So glad. Yeah, just sold on Vegas, yup. 那在刚才啊，我了解了许多有关匹诺康尼。Those are definitely soda glasses. 那现在啊，我更加迫不及待想知道，在这方奇妙的舞台上会有哪些新同伴登场呢？We're gonna get the famous. Okay, hold on. 在家族的宴会中汇聚了形形色色代表各方势力前来的宾客。他们的立场和目的当然也各不相同嘛。那我们首先介绍这位大家期待已久的神秘来宾黑天鹅。黑天鹅是一位占卜师，也是来自柳光一庭的译者。其实早在《千星纪游》PV 有关星空的预言集中，他就已经出过场。那时他给人的印象也是非常的擅长占卜，对一切都很有把握，非常的从容。在之前的剧情中啊，我只简单的了解过流光一庭这个神秘的组织。我知道他们的信徒一直在追随着记忆星神福离。没错。
由光一庭的译者们放弃了肉身，以魔音的形式穿梭于宇宙，为星神搜集星海间最珍贵的记忆。啊，魔音？什么魔音？魔音绅士吧，当然不是这个魔音。黑天鹅对其他人的记忆非常感兴趣，他会非常耐心地聆听他们的回忆故事，然后加以收集整理，最后变作指尖的一张张纸牌。你会发现他的脸上总是挂着耐人寻味的笑容，但这只是他作为占卜师的习惯，并不一定出自真心。作为刘光一庭第一位正式出场的角色，我们希望能展现黑天鹅高贵优雅的气质，以及与记忆这个概念紧密相关的空灵感、神秘感。所以我们决定以塔罗牌作为设计锚点。Yeah, the tarot cards actually match her quite a lot. 她的普攻、战技都是用塔罗牌来攻击。Yo, you see how she just like floats? She floats. She didn't even walk. She said, "I don't want to get my shoes dirty." 黑天鹅是在为敌人做卜算吗？对，可以这样理解。大家如果在生活中有过占卜的经历，应该就会有这样的感受。占卜师特别喜欢在你面前抓牌看牌，抓牌看牌，然后挑一张牌给你看，顺便附带一些很难懂的解读啊。但你越是听不懂，你就会越觉得占卜师非常的神秘。所以的话，我们就觉得塔罗牌非常能体现黑天鹅的神秘的性格特色。为了方便开拓者理解牌面，我们也对卡牌进行了大量的简化，就像当时我们为青雀设计琼玉牌的时候做的玩法精简一样。我记得青雀最后是保留了同花色胡牌的玩法。对，但是和青雀那种连续抽牌爽一方的感觉不同，黑天鹅是给你加个状态，等到你行动的时候再生效，这就很像先占卜然后揭示命运。作为一位虚无命途的风属性角色，黑天鹅会通过卡牌的成功意义在敌人身上降临他们的命运。在战斗中，黑天鹅使用普攻、战技攻击敌人的时候，都有概率被敌人施加命运卡奥技。这个奥技可以视为一种特殊的持续伤害，它的层数是可以叠加的。随着叠加层数越来越多，敌人身上的命运卡会升级，对敌人造成的持续伤害效果会提高。所以黑天鹅是不是会比较适合与持续伤害相关的角色组队搭配呢？没错。它的配对其实非常灵活，只要你尽量的叠加暴击的层数，就能对敌人造成非常可观的伤害。Maybe I won't keep pulling on the Kafka banner right now because maybe I'll just have a guarantee. Maybe I'll save it for Black Swan. 那倒也不是，其实是因为在入队之前，黑天鹅的好牌呢都被开拓者已经抽走了，那么留给敌人的就只剩下恐怖的命运了。开拓者人还怪好的嘛。那除了黑天鹅之外，在 2.0 的家族盛宴中，假面愚者花火也即将登场。就是一位同仙命族的量子属性角色。And just stop going for idolins. 他的性格，我觉得大家听名字就能 get 到了。他做的一切事情都是以欢愉为目的，是一个非常典型的假面英雄。也因而，在角色设计当中也能看见面具这样子捉摸不定的元素。那这位假面愚者的技能应该也非常的令人欢愉吧？ Yes, 没错。哎，大伟哥，你觉得人生痛苦的根源是什么？作为三岁的人类，我们通常都活得非常的克制。你会发现有很多规则。你也不知道他为什么在那，但你就是要遵守，常常要压抑自己。但是花火是一个践行欢愉、恣意张扬的小姑娘，她做事只有一个原则，找乐子，一切规矩都不能束缚住她。所以我们呈现花火欢愉特质的方式就是解除限制。当花火在队伍中时，队伍的战绩点上限会增加，花火释放中间机之后，还能一次性给队伍回复多个战绩点。哇哦，战绩点敞开了用啊，量大管饱。So cute, 这下是不是打破了战绩点的限制了？众所周知，规则就是用来打破的。Very true. 花火不仅打破了队伍战绩点的限制，还让队伍在使用战绩点时造成更高的伤害。嗯，不错不错。某不愿意透露姓名的小龙人和小麻雀默默的点了赞。Pickpocket man. 那你们什么时候能打破一下回合制的限制？哎，这个也是有的呀。花火的战绩能使队友提前行动。我方回合完了， okay. 还是我方回合，主打一个及时行动。Oh, that's so good. 花火的行乐啊，是建立在敌人的痛苦之上的。Yo, that's actually really good. 被拉上来的队友是不是很欢愉，我不清楚。但作为玩家的我，的确很欢愉。各位开拓者也可以在 2.0 版本的同行任务《假面双人舞》中了解到更多有关黑天鹅和花火的故事。好的，那么除了这两位参加宴会的宾客之外，听闻还有一位本地人也会在 2.0 版本登场。对，是的，他就是百日梦酒店的门童米莎。一般来说，大家平时看见米莎时，都穿着员工制服，为大家往往客人们提供服务。作为门童，他的工作主要就是帮客人们推行李车、打扫卫生之类的。脏活累活虽然很辛苦嘛，但每天都会从来来往往的宾客口中得到许多新的趣闻。米莎这么小的年纪就要上班了？可能对于工作而言，更重要的是他从客人口中得到的关于外面世界的一切。他对匹诺康尼外
外的一切都充满了兴趣与好奇心，特别喜欢这些漫游宇宙的故事，希望自己总有一天也能到外面的世界去看看。不过暂时酒店的事情还是太过繁重了，所以尽管米莎一直在努力工作，还是免不了会出现一些意外状况，比如不小心打翻客人的行李。 Sorry, I forgot my camera's blocking it. 这个行李车要是能来撞人一定很爽吧。你的关注点总是特别的别致，不过咱们想到一块去了，行李车和拖把就是米莎使用的战斗方式。 OK, 所以拖地也是要拖到敌人身上去了。 It's not showing the details behind me. 又是溅一身水，又是落了一地箱子，可怜的米莎。 Damn, 该不会被投诉吧。不会不会，虽然米莎在工作中的冒失带来了一些混乱，但她依然是我们的好队友。队伍使用的战绩点越多，米莎也会被大家的努力所打动，她的终结技也会打翻更重的行李箱，打出更高的伤害。这扔的不会都是列车组的行李箱吧。那也没关系，断舍离嘛。啊，跑题了跑题了。米莎她其实还是有很多实用的技能的。 Freaking sweet life is like a Cody shit. 可以创造一个实停的区域。 Oh my god. 在区域里的敌人会受到时间的影响，停止所有的行动。哎，非常实用啊。 I feel like Mr. Mosby's gonna start catching, like, chasing after. 是的，毕竟为宾客带来信任和安全感是米莎一直以来的工作信条。虽然在实践的道路上遇到了小小的挫折，但是米莎还会再接再厉的。了解完 2.0 版本的新角色之后，我们就一起来看看大家最关注的卡池信息吧。在上半版本的跃迁活动中，开拓者可以在卡池中获取限定五星角色黑天鹅和限定光锥重塑时光之翼。 OK, so this is phase one. Phase one's Black Swan. Yeah. 也将会出现在上版本的卡池中。Yeah, thank God I got my guarantee actually. I'm not gonna lie. 可以获取限定五星角色花火和限定光锥游戏成环。OK. 期待这几位实力不俗的新朋友加入我们的开拓之旅。Okay, it's a stacked freaking patch, dude. 那有没有其他老朋友再次与大家相会呢？ My God. 当然了，在2.0版本当中也会有两位来自仙州的老朋友与大家重逢。在2.0版本前段，限定五星角色单横隐月与光锥比阳光更明亮的获取概率将会提升。而在后半段夜圈活动中，限定五星角色警员和光锥拂晓之前的获取率将会提升。与朋友们齐聚一堂，共同欢度匹诺康尼的假期。但大伟哥在匹诺康尼的冒险过程中，除了朋友，也会有其他身份的人登场。首先就是 Call me not on me because I gotta go into overtime. 出于一些原因，他会和我们进行一场切磋。星河猎手萨姆与我们交战时，会燃烧自己的生命，并大幅增强自身的战斗能力。同时，他将会把战场点燃。感觉萨姆的战斗风格是很搏命的感觉，好帅啊！我和他能不只是敌人吗？星河猎手也算是各位开拓者的老相识了。之前登场的卡夫卡、银狼还有刃，都和大家度过了一段难忘的时光。相信这次在匹诺康尼，大家一定也会和萨姆产生一段美好的回忆。 I hope so. 你说的这个美好回忆应该不是挨打吧。此外要提醒大家，在匹诺康尼各个区域开拓者还有机会邂逅一种豪杰猛士王下一统。这是刚刚跟钟表小子 Why are the trash cans? Were the trash cans there the whole time? 不是大伟哥，你这样说就太伤他们的心了。我必须再次严肃地强调一下，王下一统性格孤傲，一生都在渴望强大的对手。而作为强壮的战士，他们最为独特的地方在于没有弱点，而且常规的攻击几乎无法对王下一统造成任何的伤害。啊，那要如何打败他们？也是有办法的。当我们攻击他时，他会被添加攻击者对应属性的弱点。他没有弱点，他的弱点就是开拓者。啊，所以垃圾桶是我们的好兄弟啊。确实。所以我们对好兄弟就要勇敢地击破他的弱点。You smack me in the face with your dirty ass foot, 留下一个帅气的背影，然后潇洒地退场。看来垃圾桶啊，真的成为了我们开拓旅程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所以呢，开拓者也可以尝试去跟王下一统推心置腹的聊聊天，说点好兄弟喜欢听的，这样有可能他就会放弃跟你大战一番的想法了。垃圾桶喜欢听的是不是垃圾话？哎，我真怕你们下次把整个星球都做成大垃圾桶。啊，关于这点，据我所知，可能在场有66.66%的人有这样一个想法。66.67%。那除了这位潇洒的战士以外，开拓者也需要应对一些来自梦境的奇妙生物，比如惊梦剧团和异域迷音。虽然我们已经知道了匹诺康尼是一个梦境的世界，而家族承诺这是一片美梦，但偶尔呢，梦中也会产生一些负面的情绪，即转向紊乱，然后发生不稳定的变化。梦中的物品会在他们的影响下变成惊梦剧团，受匹诺康尼庆典氛围的影响啊，这些生物在诞生以后依然忠实地扮演着原本的角色。不过对于普通民众而言，他们演出可能已经和破坏无异了。惊梦剧团和异域迷音啊，这俩名字听起来好像有种舞台剧的感觉，但他们其实长得还是挺有区别的。如果用一个匹诺康尼的形容词来解释的话，惊梦剧团长得非常的苏勒达，
比如说田园泰山 Wait, 原本是苏洛达汽水的运输工 though, 失控后喜欢向路过的宾客身上呲汽水把苏洛达喷人一身可以说是一个热爱分享的可爱小甜心、oh, 而原木先生原本是皮诺康尼的电视节目的群演 sweet, 现在他依然可以随时切换两副面孔一面攻击开拓者而另一面就会对开拓者提供战斗辅助、oh, no, 我帮人打我自己 no, 这个精神状态的确堪忧那抑郁迷因的敌人们是不是也跟情绪有关啊没错梦境中除了美好的期待还会有一些潜意识深处更深的认知和意向当大量的情感在抑郁中堆积就会产生有形的实体 That's true 他们会幻化成一种在抑郁中的生命也就是抑郁迷因因为匹诺康尼的梦境本身也是一种微缩抑郁嘛所以抑郁迷因也会出现在其中相比惊梦剧团他们的外观会更加抽象而因为抑郁迷因源于人的潜意识所以外观上面也会残留一些人性的元素比方说其中的视线无处不在它就源于视与看这两种概念其实会贯穿我们每个人的一生 You're right, we're going to, you're right I'm saying 体现的是坚硬的趋向下我们是脆弱不堪的心灵 no, 而其中最特别的情绪就当属这一位何物朝向死亡了何物朝向死亡游荡在匹诺康尼是玩家能见到的最强大的抑郁迷因有关他的恐怖传说在匹诺康尼广泛流传但很少有人见过他的真容因为所有见过他的人往往都没有活着回来其实看他的名字他并不是单纯的死亡而是何物朝向死亡他是某一种更为复杂的概念的迹象集合不过现在就用暂且就用死亡来称呼他吧也无妨提问你们刚不是说匹诺康尼很安全吗我没说过呀我说过当然了何物朝向死亡在战斗中能对角色造成致命伤害受到致命伤害的角色会被困在永眠木劫中开拓者需要消灭永眠木劫救出队友一旦我方所有角色都被困在了永眠木劫中就会视为战斗失败何物朝向死亡反正不是他死就是我亡呗死亡是人类无法回避的议题也是我们人类心中最深的恐惧所以我们也是想通过美术表现围绕死亡的概念做出充足的压迫感比方说他身上有很多张长得像眼睛一样的花纹哎，大伟哥你看见这些花纹第一感觉是什么有种被盯着看的感觉有点瘆得慌 This is actually insane, dude. 和人类不同何物朝向死亡有很多只眼睛而且随着战斗的进程的推进这些眼睛还会逐渐变成血红色当他的三对眼睛都变成血红色的时候就获得了能直接对角色造成致命伤害的能力死亡无时不刻不再注视着你这就是我们在设计何物朝向死亡时想出来的感觉另外角色的灵魂被怪物抓走时空荡的肉身还留在原地这也是我们对死亡的一种表现形式哎，我真的很好奇啊你们是如何把这么抽象的内容做出来的不瞒大伟哥最初讨论抑郁迷因事件的时候我就先抑郁了感觉很迷因为这概念实在太抽象了你很难想象如何把这些这么抽象的概念落到实处而且还让玩家能感受到所以就比如说用怪物来表现死亡的概念已经很抽象了还要在此基础上展示核物朝向死亡这个概念那实在是想破了头都不知道该表现什么 That's true, I'm sorry I'm gonna take a bet that they were not sober 100% of the time developing Penacony 天的推进他们这种朝向死亡的感觉会愈发 I feel like some 听上去在研发过程中啊项目的同学 All I'm saying is I won't tell 经历了不少困难那故事可太多了我们特意为大家准备了一份纪录片带大家走进星穹铁道项目组的工作日常那不如我们先看一下预告片顺便进入对话码时间 What's in that soda? Oh, second code you guys Alright, it is EA 开拓者乘坐星穹列车驶过宇宙间的万象世界下一站是梦想之地匹诺康尼我们来到米花游探寻匹诺康尼创作过程中的幕后故事会见专业编剧听说烧鸡老师是药学专业出身的这个跟匹诺康尼有什么联系吗啊聆听工作心得最烦的浅模棱两可的需求了哦发表深度锐评就这样 This is like 见证同事涛哥哦、跟我一起走进崩坏星穹铁道项目组见证这场开拓之旅的前方究竟会有怎样的惊喜 So freaking cute January 30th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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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 just A reality television show like Hoyo style would be really funny You know Especially somebody who's loved the golden age of reality TV Admittedly What is this?
弗洛伊德认为，梦是人类内心深处的一种表现，是人类心理活动的一种重要形式。梦还可以帮助人类进行创造性思维，通过梦中的灵感和创意来启发人类的想象力和创造力。在梦境世界里，我们可以轻易地改变物理法则，达成我们想要的结果。如果我们正在创造一个有关于梦境的世界，那么不如整个大国。No, he's not. 比如你们将要看到的匹诺康尼。I'm so confused. What angle is he in right now?胖哥，行行行行，小心小心。I got scared he was like all the way upside down. I was gonna say, how did they manage to do that? 胖哥，刚刚辛苦了，辛苦了。应该的，应该。应该锻炼。我是崩坏星穹铁道玩法设计胖哥。我是崩坏星穹铁道的交互体验设计土豆。欢迎两位啊！说回刚才啊，我们想创作出什么样的匹诺康尼呢？作为玩家翘首期盼的新星球，它一定要是一个足够炫酷且充满新奇体验的游戏世界。在匹诺康尼的玩法设计中，我们希望能突出梦境的体验。在梦中，你可以突破物理规则的限制，实现那些在现实空间中无法做到的事情。比如，我们基于梦境世界这个概念，延展出来了很多奇奇怪怪的玩法。举个例子，在 2.0 版本，开拓者可以通过一种特殊能力梦客漫步。走到墙壁上，体验到世界颠倒的感觉。Like looking for the chests. 例如在节目的一开始，大家看到在梦境酒店中，开拓者可以体验到多面重力的变换，在不同方向的墙面行走与战斗。但要提醒大家，重力的转换是有存储次数的，所以在看见能回复次数的梦泡酒塔时，一定要记得补充。那在新的版本，我们还准备了两个非常奇妙的场景：筑梦边境与质子的梦。筑梦边境是家族的筑梦师正在建造的地方，简单来说就是施工工地。当开拓者探索这个地图时，需要使用一种特殊的能力——筑梦谣言来形成道路。这个玩法利用了视觉误差，使得本来高低落差很大的场景能被开拓者的脚步所遍及，最终到达梦的边界。俯瞰瑰丽又宏伟的梦境都市，匹诺康尼还会遍布筑梦拼图，只要拼出图形上的图案，就能美梦成真。比如你能直接拼出一个宝箱、一个机关、一个 NPC， 甚至可以直接拼出一个前行的区域，开启之前无法通行的道路。而在质子的梦中，开拓者可以使用梦客漫步的能力，在一处梦境世界中最大的走墙房间里行走，获得新奇的探索体验。其实，在 2.0 版本，我们也准备了非常丰富的活动，比如哈努兄弟越狱记活动中，开拓者将体验诸多有趣的新玩法。那哈鲁兄弟和钟表小子一样，是匹诺康尼经常出现的一位动画角色。是的，在活动中，开拓者会在匹诺康尼的梦境贩售店中接触一枚题材特殊的梦泡。啊，通过梦泡可以体验不同梦境？没错，在这个梦泡中，邪恶的典狱长将苏勒达列为竞品。引发了众怒，开拓者不仅要帮助自己和狱友越狱，还要肩负起抢夺美梦监狱控制权，带领大家获得新生的责任。We got it. I love this. This is the best concept ever. I'm not gonna lie. 开拓者要将自己作为人肉弹珠机进行发射，上演一出速度与激情的戏码，驾驶囚笼逃出升天，然后利用镜面迷宫中的移动模块和镜子的倒影，来修复苏勒达的运输通道。喝上了苏勒达的反抗军就能提振士气。Okay. 接下来，开拓者还要变身为迷你版的哈努兄弟，突破典狱长石头老板的重重封锁，拿到监狱密钥，获得监狱控制权。Oh、最后，开拓者还要在迷离的梦境中与分散的狱友们汇合，使用梦境中的特殊能力梦客漫步，在支离破碎的梦境空间中上下翻转，自由行走，找到分散在走墙房间中的狱友。共同赢得最后的决战。在前面这些梦泡测试完成后，开拓者可以在多名四星角色中任选其一作为奖励。啊 ，Hell yeah！ 我问一句啊，这些奖励应该不只是存在于梦泡里吧？大伟哥放心，虽然哈努兄弟越狱记的这段梦泡故事是虚构的，但我保证各位开拓者获得的快乐以及奖励一定是真实的。We were literally 梦境是自由的。在二点零版本的任务中， we were just talking about wanting Queen Ife and Eidolons because some of us couldn't get them right. I didn't get enough Eidolons for Queen Ife, and now this is like perfect. This is perfect. 也会因为情绪而困扰。
各位开拓者可以帮助他们疏解心中的苦闷，或是让他们平凡的一天过得与众不同。Such a cute thing. 听上去是个心理治疗师的工作。也不尽然，非常期待开拓者在游戏中自行体会。但是想提醒一下大家，人类的情感真实非梦，请大家认真对待手中的选择权。好的，匹洛康利的这些新玩法的确很有梦境的味道。其中啊，我还是最好奇那个走墙的玩法，不知道项目组的同学为什么选择了这个玩法作为设计重点呢？一方面是觉得能在墙面和天花板上行走是人类很常见的一种梦境体验，这个玩法可以最大程度引起大家对于梦的共鸣。而另一方面嘛，毕竟我们的场景做得如此精致漂亮，这么好看的地图只让大家踩在地面上未免过于浪费了。我们希望开拓者的足迹能够遍布匹诺康尼的更多地点，看到更多在现实世界中无法看到的场景。能跟游戏内的场景进行更加丰富的这个交互互动啊，想必也是花费了不少的心力啊。Yeah, like, single things are really fun. 你看我今年20，做完匹诺康尼以后，人也变年轻了，气色也变好了。Yes, I play gacha games, but that's besides the point. 好吧。Anyway, 我们项目组同学们还带来了。But still, I love like all the bright lights. 进入新世界之初，我们为大家准备了梦境护照。开拓者在梦境世界中的各种体验、有趣的剧情都可以用它来记录。大家可以通过主线任务、城市探索等方式获取记录剧情的专属贴纸来装饰你的护照本。随着剧情与探索的深入，护照也会解锁越来越多丰富有趣的页面。那么积累多种梦境印戳就可以按照自己的喜好做出美观的护照本啦。哎，这个给人的感觉很像在游乐园里收集印章。没错，匹诺康尼就是一座巨大的游乐园，我们希望每一位开拓者都能在其中找到乐趣，留下美好的开拓记忆。为了让开拓者尽快熟悉匹诺康尼这座大都市，我们还推出了逐梦客实训限时活动。在前往匹诺康尼的途中，一份花边小报被不知名人士塞进了开拓者的收件箱。回复 PD 可以退订吗？还是别吧，有奖励的。跟随指引完成指定的探索和收集任务，就可以领取相应奖励啦。除此之外，惊险刺激的惊梦电视台战斗活动也将会与开拓者见面。惊梦电视台是惊梦剧团开的吗？不不不，他们没有合法执照。匹诺康尼电视台信号被惊梦电视台劫持，所以导播拜托开拓者与惊梦电视台进行战斗，从惊梦电视台手中夺回电视信号，实现流失用户的回流。高端的商战往往都以最朴素的形式展开。Oh God, I always think about that whenever I have to do my tag. Like they did not do Damn Uncle Sam.与不同的成员进行挑战，获取更高的战斗分数。其实我很好奇啊，惊梦电视台都会播什么节目啊？都是些稀奇古怪的节目。I want you to play Star. 什么与银带山同行、与星共舞之类的，没啥好看的。我们建议开拓者还是要把关注点聚焦在战斗上。其实我觉得你刚才说的那个节目，大家都知道，出来旅游嘛，除了知名地标打卡，吃吃买买也是非常重要的旅行体验。最近呢，匹诺康尼展开了旅游推广活动，希望能够通过赠送纪念品加强对外宣传，从而带动匹诺康尼的旅游业。That pizza looks good. 在2.0版本的匹诺康尼美食庆典活动中，开拓者可以前往钟表餐厅参与美食活动。在活动中，开拓者需要搜集指定原材料交给钟表餐厅，餐厅会帮助各位免费加工食材，并给予开拓者相应的奖励。做出来的好吃的可以免配送费寄给宇宙星级各处的亲朋好友们，还有机会收到他们的回信反馈哦。出门在外不忘亲朋好友，你们人怪好的。在 2.0 版本，我们还有全新的材料会和大家见面。先来看看我们的橱窗上新，首先是全新的碎动仪器紫水深浅的先驱，穿上这套仪器的角色能对受负面状态影响的敌人造成更高的伤害。以及机芯系统的中表匠是一套能为队伍提升击破特工的套装。在 2.0 更新后啊，开拓者可以前往新的侵蚀隧洞进行挑战和获取。Look at the inside of the shoes. 在新的版本还新增了量子属性角色进阶材料智梦喷枪，以及冰属性角色进阶材料冷藏梦箱。啊，看来这就是花火和米莎的角色进阶材料了。没错。同时也将新增毁灭、虚无、童鞋三个命图的行迹材料。2.0 版本的三个角色会使用到这些新材料，
开拓者可以前往新的尼克花萼副本获取。I love this one especially. 忘却之庭和虚构叙事的商店在新版本也更新了可兑换光锥。Oh, new light codes for the battle pass. 开拓者可以使用代币获取它们。Alright. 都说光锥是记忆的封存，不知道在这些光锥背后会有哪些新的故事呢？具体就等待开拓者在匹诺康尼的故事中寻找了。我们希望这些全新的光锥能帮助到大家的开拓之旅。与此同时，项目组的同学们一直都非常关注开拓者的反馈和意见。在之前的版本中呢，我们一直在根据大家的反馈对游戏体验方面进行优化。我们始终觉得系统方面的优化或许没有更新版本活动那么直观，但它其实是游戏的地基。优化一些系统功能，也许放在整个游戏里很小，不太起眼，但是却能带给开拓者更便捷、舒心的体验。我们希望让每一位开拓者都有舒适、顺心的游戏体验，而不是让一些交互体验上的小石子成为大家开拓路上各角的负担。项目组的同学有心了，所以在 2.0 版本中啊，也会有系统方面的优化与我们见面吗？没错，那我先来说一下与剧情相关的优化吧。在 2.0 版本，我们将推出一个梳理游戏故事线的功能——命路歧途。命路歧途将以每个开拓过的世界为单位，按照时间线来记录发生在这个世界里的故事和人物剧情。例如开拓人章节、开拓序文章节和一些重要的支线章节都将汇总为一条完整的故事线脉络。通过这个功能，开拓者会更加清晰地了解自己目前正在进行哪些任务，更好地理解发生在这个世界的剧情脉络，合理地安排体验流程。是的，有了这个功能，开拓者也可以更清晰地回顾旧世界的见闻。也许命运的结局是注定的，但每一位开拓者依然可以决定如何抵达那个目的地。我又要说出那句话了，当我们有机会做出选择的时候，不要让自己后悔。大伟哥很懂的嘛。那我们的开拓之旅除了值得被记录，很多时候也需要有人的帮助。在2.0版本，开拓者可以放置更多的支援角色来帮助好友，并获取更多收益。我看到也优化了支援角色的筛选方式，来帮助开拓者快速找到某个好友的支援角色。Yes, that's exactly what I was looking for. That's exactly what I was looking for. You know how many times I have to refresh trying to find a certain character support, like a certain person support? Oh my god, yes. That's it. I'm so glad they did it. I'm so glad. 套装搭配推荐，开拓者可以一键筛出推荐套装，迅速切换。同时更新了仪器标记气质和分解方面的优化，提高了查找养成材料的便捷性。嗯，相信在清理了这些小石子之后啊，开拓者在匹洛康尼的开拓之旅会更加愉快。请大家放心，我们将持续关注反馈。Save us, Otto, with E6 characters. Save us. 和策划想不到的。嗯，好吧，也感谢两位同学带来的更新和优化资讯啊。That's a beautiful like. 现在让我们稍作休息，稍后还有更多精彩等着大家。My God, there's more? I mean, I'm not complaining. Uh-oh, it's back. Oh God, I feel myself dancing. Ooh. This is the song that I hope they'll release in the OST. Ever since I heard the song, I've been in love with it. 怎么是你啊？难道我刚才在客房的 room 池里睡着了？ Maybe. 您觉得体验如何呀？哎，梦境果然美好，我现在也不想醒来。请你放心啊，梦境虽美，现实也不逊色。我们为开拓者准备了丰富的内容，一起来看看吧。在匹诺康尼的全新内容更新之际，我们希望能和所有开拓者同欢共乐。首先，一定是我们的老传统，依旧是为大家准备了紧张刺激的签到环节。大家一定记得前往寻星之旅获取免费的十连抽。没错，不仅如此。大家还可以通过戳星之力签到活动再领取十连抽。在2.0版本中，大家可以通过签到活动获取20连抽。在2.0版本开放时，还将开放盛会邀约活动。在活动期间，开拓者可以 DIY 匹诺康尼的专属车票，与朋友们一起探索全新的开拓旅程。邀请好友回归，除了可以获得星穹，更有机会抽到实物奖励。这么精美的定制车票，快带上好朋友们一起登上前往匹诺康尼的列车吧。而随着列车逐渐临近匹诺康尼，受梦境溢出的影响，现实中也将出现一些匹诺康尼的景象。竹子，你的意思是？从2月开始，
匹诺康尼的梦境将会逐渐降临在世界各地，开拓者将有机会在现实中体验到匹诺康尼的部分风土人情。还有这种好事？但要是有开拓者来不及到现场参与，也想体验匹诺康尼，还有什么途径吗？那当然也是有的呀。Plus three, bro. 匹诺康尼预约入住活动网页现已开放，开拓者可以邀请朋友们一同入住白日梦酒店。That's basically just about a free character, depending on your pity. Essentially, 开拓者一定都对匹诺康尼迫不及待了，赶快邀请小伙伴一起入住吧。话说回来啊，最近梦境世界的游客增加啊，我听说匹诺康尼的电视台也更新了新的节目内容。大卫哥，你的消息真是太灵通了。在近期，我们将推出经典的动画短片《钟表小子和他的朋友们》。Oh, that's so cute. We have to watch together, y'all. 大家对这位经典荧幕形象，钟表小子，Oh, the effort here is actually genuinely. 来改变一波匹诺康尼电视台的收视率。Wow. 是的，让我们期待这部来自匹诺康尼的经典动画短片，一同感受钟表小子精彩又有趣的冒险。在新年即将到来之际，我们仙舟罗浮的小桂子和素商。准备了一场精彩的表演。Are you kidding me? 崩坏星穹铁道动画短片《太平林心碎》将在近期与大家见面。看着架势是准备了盛大的舞龙舞狮表演啊！你说仙舟罗湖的朋友们也会一起包饺子吗？哇哦！我觉得他们应该会一起串琼石鸟串，很喜庆啊！在节目的最后，我们还有重磅消息要带给开拓者。Oh my god, how much more? No, I mean, I'm not complaining. This is amazing. 星穹铁道将在全球 Damn, what else do you have? 线下嘉年华活动。是的，我们真的非常非常期待与开拓者的线下相见。Oh my god! 除了嘉年华，另外星穹铁道演唱会也在筹备中，预计也是在今年的年初和大家见面。I'm gonna go. You guys will see me there. I'm in there like swimwear. 为大家揭晓，请各位开拓者持续关注官方情报。Holy crap! Carnival's concert. This is Penacony. 前瞻特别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非常感谢各位开拓者的收看。Oh my god! 匹诺康尼的故事将在二月。How many times I've tried? Okay, I'm hoping that my luck is better. 能给予各位开拓者最真实的力量。我们衷心希望所有的开拓者都能感受到太空喜剧的快乐。和美好，请大家尽情期待新世界匹诺康尼。Wish you a good dream. I feel like I'm dreaming with everything that we've seen here. I'm hoping, truly, truly hoping, right, that I'm able to get a ticket to the Honkai Star World concert because every time I try to get, I was trying to get a ticket for like a Genshin concert, but I would always end up accidentally, going there. I don't know how to explain it.I would end up being late and it would be sold out immediately. I mean, who knows how many people are using bots, right? But this time, I'm not going to make the same mistake. This time, I'm going to actually get myself a dang ticket to see the Honkai Star World concert. Beautiful, beautiful music. I think Penacony has beautiful music. It's a great atmosphere. It's a freaking party fest. It is a party fest. It's like Vegas, except it's Penacony. You get to party and you get to fight and you get to just...It's like we're living our 20s again. I've never been in a fight. But anyway, you know what I mean. So this is, you know what? I think this is genuinely the biggest patch that Star Rail has ever had. I'm literally feeling a light in my soul. As weird as that sounds. But this is genuinely like a roaring 20s type of vibe. And I really am so excited.No, I am in my 20s. I'm saying this is like kind of like a 20s vibe. I'm in my late 20s. Anyway, that doesn't matter. I'm so happy. I'm genuinely extremely happy. So much effort has been put into this, and you can tell the amount of effort, the amount of care. They did like silly skits. They're doing a freaking concert. Oh my god, they're doing carnivals? We have to go. And like...This has been like the best FOIL live stream that I have probably ever seen. I think, why are there tears in my eyes? Are there really tears in my eyes over a gacha game right now? Tasha, be for real. It's fine, but it's for a reason. This is genuinely so good. This is making me want to cry, like...I think it's also because I didn't get much sleep, so I'm feeling extra emotional. The budget's
absolutely through the roof. Yep, you're absolutely right. This place is a vibe, and I can't wait to go. It's going to be such an amazing story. I've been waiting for more main story content for, like, ever. This is absolutely amazing. I'm so happy with how much they are giving to us as a fandom. You know what? Like, I'm in this for the long haul. I really am. I genuinely love Star Rail. Yeah, you know, I'm still having trouble with some of my characters, but that's okay. That's what playing a game's all about. It's about challenge. It's about making sure that you get your characters better, because you can be able to do the endgame content at some point. You don't have to rush through it all, and that's great. And with Penacony coming through, there's going to be so much more that you can do. So many events, free freaking wishes that are basically like you might as well just get, yeah. We're basically getting a free character at that point with how much they're giving us. I'm not even going to lie. So I think this is genuinely kind of free to play friendly right now. Right now, I will say right now, or 2.0, you know what I mean? But those are my thoughts on, Star Rail 2.0. I think that this is going to be a banger. It's going to be a banger of a patch, and I'm so happy. But with that being said, how do you feel about Penacony and Star Rail in general? Feel free to talk about it in the comments. Like, feel free to give me your opinions. And of course, if you like content like this and want to see more like it, please don't forget to like, subscribe, and click the bell for notifications. All right. See you next time, YouTube. And you will see me soon for that story. I will be posting videos on that. But yeah. Bye.